大家同心，啊甲大家学员，大家午安，午安，大家有欢喜无？有欢喜啊无啊？有，足欢喜哦。因为秘书长有甲咱交代，咱两年来要执政，咱国家秘书长。加油！一拍拍一下，好不好？足感谢啦，吼！今仔日首先要来恭喜大家，从咱来参加咱的学院初级班的毕业，这就是第一点。要恭喜大家已经完成咱的学习，加咱的心哇，家己有心得，回去了后有法度加咱的亲友去介绍。第二点，他都阿秘书长话讲，足歹势家己加大家会拍摄啦，吼，因为抱歉啦，吼，跟大家说一声抱歉，因为来的人太多了啦，哦，所以有的不方便，咱会阁改进，哦，这就请大家原谅，吼，现在啦，我要放一个三立。电视台鸿门秘书长的情形差不多几分钟，让大家了解，让全世界的本土台湾人会足清楚三立电视台的报道。好，咱即马来。开戏哈！来，大家看这里。传单、报纸、广告，厚厚一叠《权力法案》上，到处可看到“台湾民政府”五个字。走一趟总部，发现都是穿白衬衫的年轻人员在办公。他们，我们现在目前有分初级班和高级班。嗯。两班都上完的话，会有那个证书。嗯。那还有就是未来的公务人员。参加研习营一次6000元起跳，未来就可以捧一辈子铁饭碗。台湾民政府还自制晶片身份证，每张1000元，号称拿着它就可以自由进出美国。那如果你用中华民国护照，他要你证明你是台湾人，又拿这一张，就可以进去了。写着黑熊部队这一大叠，附上姓名、电话、大头贴，通通是来应征台湾民政府警察。卡其色制服上就绣着一只大黑熊。台湾民政府2008年2月2号成立，才内阁制，发下豪语要发出41万份身份证，找到4000名公务员以及募到1000位警察。黄道员，所以才有这个旗子。国旗绿色代表台湾福尔摩沙，中间蓝白色代表美军占领中，最外环则是台湾6个州，每一位州长都有自己的办公空间，各自独立运作。马英九啊，怎么样？生吞活剥台湾人啊，所有的五大基金都破产。你看他哪一点做得好，你告诉我。不止看不惯马总统治理国家方式，更扬言如果台湾民政府获得美国认证，往后只要马英九敢自称政府就提告。但大家的疑问是这个，谁疯了以后就知道了，不要2年你会看得到。冲着马总统而来，带领台湾人独立，号称不从事募款，但却有财力在报纸刊登半版广告，少说几十万起跳，还有自己的停机坪。台湾民政府能比中华民国政府有多少国际空间？外界都睁大眼睛。三新闻黄玉峰、白乔英，桃园采访报道。宣传单、报纸广告后，我放这段。大家看了的感想是安怎？我要甲大家讲，我抗议啦！
三立给咱啊报道错误，我甲全世界本土台湾人讲，咱这张身份证是美国制造的，唔是咱家己做的，所以大家爱认清楚。这张身份证，达赖喇嘛摕过，达赖喇嘛，我摕过这张身份证，因我足清楚，这是美国制造啊，咱啊，因为上美国合法的台湾啊政府身份证，你若无摕这张，你要入美国啊，要填啊，迄、那个 ID 94，你即马要入美国，你足困难啊！阿伯啊，真正足困难入去啦！你要安怎证明你是本土台湾人？秘书长也讲过，新台票啊，什么拢是流氓政府的啊！唯一你签啊 ，I94 啊，你安怎证明？就是摕这张去，伊海关抓一刷，足清楚，抓入去啊啦。安尼，大家有需要摕这张啊无啊？有。甲你的亲友讲，你要证明你是本土台湾人。也是讲，你要入美国较方便，这张是唯一的护身符啦。啊，那搁甲大家讲，有个人讲，啊阿扁啊，足艰苦，去予关伫遐。阿扁啊，迄袂讲，阿扁啊，要安怎来甲救？那要救阿扁啊！大家来签这张，那达到41万，阿扁啊就出来，安尼好啊，好啊。甲阿扁啊袂讲，因啊真正爱阿扁啊，赶紧因我来签这张，唯一的方法啦。啊无。真正凶多吉少，阿扁啊，伫家家内，扁遐有空无算的，参一寡遐有诶无诶，互伊要起痟啦，足痛苦咧。啊，有诶假造爱护阿扁啊，伫遐讲诶，咱过来啊做啥？惊街头啦！啊，咱过来啊，抗争啦，有效啊，无效啊，100%无效啦。上简单救阿扁的方法就是这张尔啦。安尼有简单无？啊，我拜托大家回去，我因讲最爱救阿扁好，因表现一下，互因表现一下。后来，因为介绍到这，有的也无啥清楚。咱的主张啊，咱台湾啊，民政府啊，台湾政府的主张是，咱遵守国际法，这咱大家人拢爱知影。啊，无讲恁来受训啊。啊！你的主张是啥物？咱遵守国际法，啊，包括万国公法、国际战争法、旧金山和平条约、中华民国的法律系啊，超工旧金山和平条约拢唔甲你教啦，唔爱互研究法律的人去了解旧金山和平条约啦。伊叫和平呐，所以啊，爱甲大家讲，
咱的主张，咱爱家己了解。过来第二点，咱免去惊街头啦，免去啊，咱无使用到暴力甲武力啦，咱干来用啥啊？法律就好啊，用各种的方法啦啊，法律啊，啊，请美国，伊叫伊来，麦克出来派蒋介石来接收啊，代表盟军接收台湾。你有这个义务，把流氓政府带去金门马祖，啊，无到福建省平潭岛啦。平潭岛，美国甲中国拢讲好啊，要予因为一法签了后，中国啊，共产党跟中国国民党已经和谈了，他们不是敌对了啦。和谈以后，你们应该回去了啦。所以美国的做事都有计划，啊，都讲好了。那个啊，平潭岛啦，啊，拢有啊，因遐的报道，确定啊，图片才给大家看。过来，咱啊，第三点就是讲对中国的啊殖民政权呐，咱不合作啊，我们啊也不配合，是安怎？伊拢足聪明啦，设计一套啊，糖啊摆伫遐啦，咱去拜访台独大佬啊，咱去拜访啊本土的有关的政党，甲因讲，因拢讲，我一个月几百万的呢，我若来参加，我几百万现无去啊呢，所以拢爱咧食迄个糖啊啦。这就是啥？人家讲，甲恁用选举来甲你把个 CCC 延长他的寿命啦、啊，因为恁大家拢参加选举，啊，一票互恁30块，迄、那个叫做啊政党一票互你50块，每年过编预算互恁，无怪大家若要做党主席。大家你看，民进党要选党主席，有偌济人要参加竞选啊？算算的，你就知。早期无这个50块的，大家都在避啦。安怎都在避？有诶讲阿卖啦，卖啦，我卖出来；有诶讲阿卖，拢在推啊。起码一票变50块，大家小青要做当主席啦，所以这就是予恁遮个哪家讲本土台湾人提寡甜汤予恁输，啊，恁就乖乖听话，啊，我这个啊政权又可以延续。好、哦，啊，这就是啊，咱一般老百姓呢，啊，无去选，啊，拢予因选选去，予伊规碗捧去，要安怎会杀你？啊，这拢甲你设计好好。实际上，秘书长甲咱讲，咱仿造的啊，波罗的海三小国，咱卖去投票，苏联去办的投票。无去，投票率啊，那低于50%，
咱甲美国讲，这个选举无效啦。咱啊，家己办选举，普陀啊，普陀里海啊，三小国啦，因家己民政府办选举啊，头90%几拢去投票，世界各国拢承认啦，这有国际的案例，所以我甲大家啊讲这个啊法律，予大家清楚。咱若讲啊，过来选哦。你就讲啊，唔免啊，过来惊街头哦，讲唔免啊，用啥？请身份证啊，啊个啊来介绍少年的来受训啦，安尼就好，足甘心啊，坐遐济遐济少年的，实在，咱甲少年的鼓掌一下咯，足甘心啦。好，咱过来看，秘书长也讲过啊。啊，这唔是我做的吼，咱从迄个网站里面去抓出来吼。啊，这啊，就是甲咱讲好啊，吼，中华民国埋葬在中国南京，1949年，安怎？咱啊，车轮牌个国旗啊，中国个官来讲，嗷嗷转来野惨啦，啊，你就是啊，都埋葬啊，啊，唔来野惨，啊，即个咱即个本土台湾人讲，好爱野出来，爱野出来哦，都要去学警察个修理，所以。爱举出来，就爱举自己啦，对唔对啦？所以我要呼吁本土台湾人参加世界运动会，大家带自己出去，因为自己入去甲日本皇宫啦，要入去日本皇宫，两个检查哨呢，自己入去内底。安尼，大家都足清楚，我免阁讲。自己若惊讲优秀的选举，若要来压自己，看要偌济支，要压外国，我来捐献啦，我来出钱啦。啊，是大家人有愿意安尼做，我来啊，人民讲伊要拖外国去。咱来买给他，给他带去，因为他拿去外国世界运动会，只拿自己出去就好了，这样好不好？好，感谢大家。好，这大家看，看 这不是我发明的，不是我，这是什么？福州新闻呢？这是福州新闻呢，这个所在啦，这个所在，这叫做啥？福建啊，福州啦，福建省福州的平潭岛啦。这美国甲中国啊安排好啊，要给 ROC 难民，无想要带台湾的人，无要签这张身份证的人。你就好好啊，考虑去遐住啦，啊无就去金门啦，无就去马祖啦。安尼大家有欢喜啊无啊？所以，甲大家亲戚朋友讲，这张是毋是足重要的？啊，若爱足重要的，大家都爱下力。如早完成41万张，如早结束流氓政府的政权，安尼有简单啊无啊？有。秘书长甲咱讲，我们不要做先例，我们只要做什么？先例。
革命的先行者，这样大家有欢喜吗？大家鼓掌，自己鼓掌一下。啊，这我看大家我足清楚啊啦吼，上课已经啊，这张就是要甲大家讲，迄阵啊啊，甲午战争呐、啊，怕输啊，天皇啊，大清皇帝对日本天皇所签的永久割让，啊，割让给谁？给日本啊皇帝呢？安尼，所以大家爱话足清楚。哎，拢有所有权证的呢。啊，这是啊永久割让呢。啊，因为台湾是啥？特殊地呢？一只哪啥？那毛毛虫的呢？啊，是安尼啦。好看较清楚咧，哎，原早这边是高山部落家己管理呢，唔是伊个呢，伊也甲挂挂出去，所以日本话吃到苦，干那要统治这个高山部落啦，花三年咧，才去征服呢，所以。咱自这款的1683年这款地图，咱就足清楚啊。哦，安尼，大家会足清楚去干介绍的时，啊，可能大家会了解。欸，啊，日本啊，伊迄个叫做啊，建设台湾，经营台湾。伊拢照国际法一步一步咧做，啊，上重要。1945年4月7日，流亡政府讲4月1号是什么节啊？啊，都伊讲这无准算啦，这是4月1号是愚人节啦，啊，伊拢咧甲咱骗啦。实在4月1号，因为日本的会计制度是4月7日开始，到第二年的啊3月31日，所以因迄个时阵啊，日本天皇啊下啊来实施啊，迄、那个叫做啊，咱迄、那个啊大日本的那个宪法。我们参战前啊，甲参政前，啊，这拢有历史的记录呢。有啥物人去参加？这拢我有名呢。参议员有这三个，有一回啊，要介绍的时讲，啊，原早这个要做啥？烤饼啦，嘿，因的亲戚啦。啊，大家若有遮个亲情，你我会使讲，你我占公营啦，迄是你的亲情。迄阵啊，都啊参加因的啊参议员啦。咱遮来受训的，大家若有机会啊来做参议员、众议员，安尼大家有欢喜啊无啊？搁家己鼓掌一下，我看我卖搁讲落去啊，留一个时间，予咱大上当的总理，咱甲鼓掌，予伊来甲咱勉励一下，好阿妈啊！啊，再拜托啊，总理啊，甲咱接落去啊，足感谢哈。大家再度甲咱议长张教授来甲伊鼓励一下。
真感谢大家真热烈来参加。这边156人，会使讲第一次来这个所在上课，会使讲盛况空前。咱此后，来当讲答辩拢一百个，啊，逐礼拜拢来办初级班，哦，两礼拜就办一个高级班。咱足紧足紧，就会当达成咱训练4000人初级班呢，甚至高级班。咱的会使初具规模，将来伫这两年来，那真正会当由美国甲中华民国载入走，咱要来接手，就较有一个基础。但是各位，革命要打天下较简单，要治天下足困难。你来看，中国的毛泽东、战胜蒋介石，打到天下了，无法度治天下呢。伊啥无法度治天下？因为伊毋捌经济规律。不懂经济规律，这是一个失败的，哦，所以中国人在中国嘛足凄惨，在共产党的统治之下一穷二白，到这尾要散屁屁呢。后来看咱本土台湾的陈水扁，真会选举，真会讲话，有煽动力，真会演讲，2000年。各位跟我同款，拢死命甲拼呢。伊当选两届总统，有法度代志做好无？无法度呢。伊嘛是毋捌经济规律嘞，不懂经济规律嘞，伊毋知要来拼经济呢。我伫2005年、2004年的时候，一再甲李登辉讲，老师，你爱甲啊陈水扁讲。讲一个农业的国家，咱要是一个发展中的国家，你要拼经济，绝对袂使高估台币的币值啊！你都要会贬值，对32块变成36、38，甚至40，你的出口才会畅旺啊，畅旺！你的工厂才会关起来，员工才有就业的，诶，这个机会，这社会才袂乱呢。农业国家。无条件升自己的币值，都要甲贬值，你才有法度甲你的产业升级慢慢做调整呢。你等于甲讲啥呢？李总统甲讲，阿扁啊，参什么叫做通货膨胀都唔知，你哪会知讲这个汇率要安那来定政策？所以我足希望咱足侪咱这少年拢读财经，特别爱经济爱读个铁。经济规律若毋知，无可能做一个好的行政官僚。所以在座各位拢是政务官。咱将来若得到政权的时阵，咱一定爱办一个公共行政班，经济学是一定爱读的。即马开始，咱希望每一个人拢爱去摕一本经济学来读，上粗浅的来读。经济学若读有铁，你坐伫厝，拢毋免出门就会当趁钱，哦。啊，这是基本个人的，但对这个社会来讲，咱不管任何一个官僚，那经济也头通，自然能力来办代志，你就进入效率，啊嘛省成本，咱就省足侪钱，会当做足侪代志。两岁以上，甲大学毕业，拢会当解补助，甚至咱的老师、咱的教授，绝对袂讲像即摆安尼过迄款清苦的生日的日子啊！要建设一个台湾。变成一个进步的社会，不是很简单。咱首先，咱要清除的，就是讲，所有本土台人脑海内底，足济中国的屎，中国文化的屎。不管是宗教生活，或是教育内容，还是文化生活，拢爱做一番的更新，这是爱相当的努力。在农业建设方面，咱需要食清气的食物，
但是咱过去，咱知影，伫中华民国统治之下，咱的农业产品真正有真侪即个农药的污染，所以六分钟有一个人死伫个癌症呢。咱要做即个改变，毋是一时的会当做成，但即较紧，就是讲咱有钱来推动，咱会当生产有机的农业，做传统农业的生产，互每一个人能当食到清气的物件，来恢复个人的健康。但是文化方面，咱要阁做好；教育方面要做好，要是真漫长的路要行。所以，咱希望老中青三代大家一起携手并进。啊，少年的要增加，六十岁以上的上加阁做十档，都要提落来，然后给少年去做。好佳哉，即摆吼资讯足发达，啊，即少年人大家拢会晓电脑，所以啊，资讯的传播非常的紧。所以咱。可以说对未来台湾的建设应该充满希望。我实在是这边看到这么多人来参加，真的感动，真的感谢。秘书长说前阶段他要打拼，后阶段换我金甲头真沉重，我比较烦恼就是说我们人才不够多，像这次美国方面建议说因为可能有安全的考量，爱找两下三下副总理，我找无人诶。哦，各位看我的册就知，我只有吼无时无刻咧读册，无时无刻咧做工课，无时无刻用时间咧甲人交换意见来求进步。啊，这方面要做一个这个行政官僚，要做一个好的领导者，爱不断家己训练家己。哦，要哪用较好的。这个方法来领导你的干部，但是我要做局长，可惜我一本册已经绝版，哦，叫做桃园去来。我领导一个一个财政局，然后所有每一个我的工作干部，我的部属，我的同事，拢非常跟我当配合的足好势。所以对这个公文处理，伫尾仔名，伫我入来三个月以后。变成管户第一名，效率足高呢。我唔免增加人手，各项代志做啊足顺利。啊，即做一个领导者是非常的困难，无遐简单。上面你爱天生自然的即个个性，乐意甲人配合，乐意甲人沟通，乐意甲人即个交换意见，乐意听人的意见，安尼。然后就是爱足积极、积极的态度，哦，啊，正面的思考，啊，即个物件拢爱。家己去学习，所以将来咱民政府要会当个代志，各项代志拢做啊足好势，一定每一个干部拢啊一定伊个优秀啊！所以我伫这说，一直拢推销我迄两本册，一本就是讲做过台湾五十年，我安怎努力打拼；另外一本就是讲我做一局长的时，我伫即局长安怎做哦。做一个财政局长，我以后写一本《桃园去来》迄本册，《桃园去来》迄本册，即摆干呐从台湾大学校门口迄个一个叫做一个迄个什么书店呐、啊，我一个手煞袂记哩。台湾大学校门口过这个新生南路的时喏，有一个书店。嘛，台湾人册店可能嘛有，但是。另外一个书店是伊个，我是已经迄本册总经销，啊，大家上网去看，都应该看会到吼。啊，若有时有方便去甲买一本，啊，来做参考，特别遮少年的吼。啊，足侪人看了我这两本册，拢足感动。啊，我相信秘书长找我来嘛，因为我有迄两本册，伊才知讲哦，我原来就是安尼人，吼。啊，有机会我再过来甲大家讲，我安那来做一个。行政官僚，安那把代志做真圆满，可能我伫早起个时阵，两点钟时间，就会当讲一寡只，总讲一句。我相信每一个人伫这三工两暝中间，一定是行囊满满，非常满意。我会记得，我伫2009年开始追随秘书长来做这个工课个时阵，逐工拢非常快乐。我某甲讲，哇，你一工较想着想着十亿元。拢无咧想我，
我相信各位会跟我同样，你会跟我说在这三天两暝中间，你有很多真充实大放心，跟我说光明在望，不但你的前途光明在望，是台湾人的光明在望。所以大家互相在这手来手牵手，心连心，大家互相帮忙，互相鼓励，大家一起来，我们就成功。多谢大家，谢谢。咱甲议长行行一下，来，请。来，这条我们甲你敬礼一下，来，敬礼，多谢，多谢，大家，注意哈，所以我肯讲者，迄个咱的台湾民政府官网哈，已经替咱大家人注册啊，注册。